嗨，小朋友好！今天我们的生活艺文课要来跟大家分享大自然的色彩。请你们准备的材料有，请你们在家中找到现有的纸板，箱子的纸板，或者是约粒纸，或者是 A4 的纸张，都可以拿来使用哦。请你再准备一支黑色油性笔。那我们拿剪刀的时候，请你小心，因为我们要剪出形状。那要怎么制作呢？请你在纸张上面画出你最喜欢的昆虫或者是蝴蝶的图形，再剪出你想要变化颜色的地方，把那个图形剪下来。这样我们就可以开始动手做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看要如何玩这个游戏图卡呢？哇，生活中大自然的色彩好漂亮！今天小雨蛙老师要用的是蝴蝶。哇，天空的云彩好美丽哦！小朋友有没有发现？在生活当中，其实有很多很美好的事物，可是啊，因为我们常常匆匆走过而没有发现到呢。有一只蝴蝶飞进电梯里耶！原来蝴蝶的翅膀如果是电梯里面的电灯的图案，原来也好可爱哦。哇，这只蝴蝶飞到哪里去呢？原来它飞到了草丛中。蝴蝶的翅膀变成青草的颜色，有小白花点缀着，也非常的漂亮。蝴蝶飞到花园中了。蝴蝶的翅膀变成了花朵的颜色，哇，看起来好美丽哦。你们看，这只蝴蝶停在什么地方啊？原来它停在木棉树的树干上面。哇，它的翅膀看起来好奇特哦。这只蝴蝶飞上了天空，它的翅膀看起来好美丽，因为它的翅膀上面是云彩的颜色。哇，满天的星星耶！原来满天星空的夜晚也是一张漂亮的画。你看，月亮姑娘也变成蝴蝶身上漂亮的斑点咯。今天蝴蝶想要飞到哪里呢？飞上蓝蓝的天空，还是想停在阳台上面的花朵呢？还是你们家的植物上面的叶子？想要让蝴蝶变成什么色彩啊？请你们拍张照片回传跟我分享哦。小小的提醒，防疫期间还是要以家中可以活动的空间为主哦。小朋友，你们现在都了解了吗？看完以上我们玩的方式，就请你开始找到材料动手做咯。拜拜。